因为这一套东西其实都没有人教啦，中华民国不可能教你啦，都是我们自己在网络上，好，或者是台湾民政府里面的一些文章，好，或秘书长写的东西，然后去找出来，那拼凑出一堂课出来，好，哎，啊，如果有什么瑕疵，哈，错误，哈，那欢迎纠正，哈，好，啊，这刘洋政府全是台北是刘洋政府，哦，这个毋庸置疑啊，哈，哎，好，啊，大家人外口人唔相信，因为他没有看到以往的例子。他举例伊就拢点名啊，哦，来来看这个哈，来这个蔡英文，来，建国一百年，流亡六十年，不学术研讨会，啊，迄届学术研讨会佫出一本册，《中华民国流亡台湾六十年：战后台湾国际处境》，来你看蔡英文，不，2013年啊，这不是啊，这是我翕的啦哈，伊刚翕的。你敢看吗？蔡英文在选总统之前，都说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。这本册啊，就蔡英文三字啊。这本册我有买，跟咱的新台湾论同款啊，一样厚啦。第一篇蔡英文写的啦，啊，他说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。那个选总统的时候，我唔是啊啦，奇怪，那拢同一个人呢。啊！你研究老半天，那你一本册遐尼高，个讲唔是啊？为着要个选总统嘛，从选举中榨取资源嘛。来，这样子吼，这中华民国出去拢济啦吼，哇，穿着台北哇。哎，这什么？哎，这个衣服很像什么？啊，国旗呀、啊！中华民国出去袂使举国旗啊。不能拿国旗出去国际比赛。台湾人很聪明，台湾人超级爱中华民国，啊，给他穿在身上，啊，这样看裁判啊，叫脱啊，脱啊，你敢给我脱吗？对不对？穿条啊，免脱啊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情？如果中华民国真的是台湾的国家，我们爱他，理所当然啊。如果不是，那不是很好笑吗？爱错国家不是很好笑吗？对不对？你啊，全世界讲啥？讲咱台湾人足幸的、足痛的、足爱给中华民国管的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外国人真的会看不懂吗？台湾人为什么封一个流亡选举，而且拿了他国旗呐喊？最扯的是阿强啊来啊，陈云英来了，中华民国国旗都收起来了，只有民进党，只有本土台湾人第一个冲出去。疯了啦！真正疯了啦！这警察总会把中华民国国旗收起来。分局长，国旗要去外口收收的啊！是长官，我去收啊！啊是啊，有人卡着呢，叫分局长去来收国旗。中华民国的高官都知道中华民国的身份地位嘛，只有本土他戆戆骗唔知嘛。中华民国永远都做一套做一套嘛。来，三太子背着三太子走天下，是谁呀？咱家讲少年的呀，还查国旗。啊，有那留学生，哇，三太子来了，进来进来，哦，全世界都不给我们拿国旗，趁这个时候赶紧拿出来。你在搞什么鬼？你这年轻人在搞什么鬼？你在跟人家讲，我们台湾人被中华民国管得很爽啊！你们不要来，你们不要来插手啊！千万不要把中华民国赶走，是不是这意思？是不是这意思？所以老少年啊，吼，就爱国的吼，赞啊，爱国赞啊！啊，你爱这中华民国都唔掉去啊！那不是你的国家了，是啊，是啊，我阿公阿嬷都是跟着蒋介石过来了啊！那可以，那可以，那你那这个应该的。啊，咱唔是呢，咱只只本土短的呢。我们四百年正早之前，一大堆人的老祖宗都已经在这里土生土长了。你还个牙齿冲啊，就外来政权。他们这种就是要把这些东西赶走。人家笑了，台湾人的未来呢？你们还在沉沦，
还搞不清楚自己是谁呢？背着国旗走天下。我个人就算想要救台湾人一把，那恁都拢恁都足闲的，已经好惯啊，我唔爱，我要走啊，是不是安尼？所以谁可以救台湾人？只有本土台湾人可以救台湾人啊！你要一路抱中华民国国旗，谁理你啊？我跟你讲，我们他们政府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执政？我们一天到晚去找美国啊，中华民国也去找美国啊，又来美国讲啊，美国老大，你看到无？我们办选举，你看，我们办选举，你看台湾人多么支持我们，缴税已经缴得很好，你看他们年轻人都拿国旗啊。都爱我们中华民国，凭什么把我们赶走？台湾人有讨厌我们吗？没有啊，对啊，美国觉得有道理。好，您继续管。还有安眠呢？台湾人为了在哪里？这样不好了，这样不好了，你苏贞昌这样不好了，乌龟波拢不好了。让不要讲太，不要讲说四百年来怎么样啊？我们只讲中华民国来就好了啦。几代二二八。白色恐怖戒严了，到蒋经国死掉之后，解严之后开始什么？因为野百合学运啊，野草莓学运啊，什么的红三军啊，什么的太阳花啊，每隔十年的搞一次，十年搞一次，不好哦，对啊，美国哇跳跳了，对不对？李登辉、陈水扁当了21年总统。对啊，美国哇跳跳啦！接下来蔡英文做总统，对啊，美国哇跳跳啦！真的，你选中华民国总统，对啦，台湾人可能被 A 的钱少一点啦，可是你民进党有把握每次都你赢吗？真的，蔡英文2月15号上个月正式登记。党内总统初选，他强调民进党的政策非常清楚，会致力于维持两岸的和平。可是蔡英文的参选声明啊，竟然没有中华民国四个字。他说他要巩固主权，他巩固谁家的主权？他到底要参选哪一国的总统？两边都要骗，因为他骗一些什么本土台湾人，有些本土台湾人看到中华民国就很讨厌。可他票很好用，所以蔡英文就避开中华民国四个字，知道吗？他只是希望在选举里面得利得好啊！啊，我选掉总统就好啊啦，啊，台湾未来吼，也是台去管就好啊，也是台去处理就好啊。看一下 ECFA 有多好无 ？ECFA 什么时候签的？2010年，什么时候生效？2011年1月1号啊，2011年哦，1月1号，4年多的呢。来看人家中华民国的高官签 ECFA 的时候说什么话歌？来，你看哈，吴敦义哈，啊，比较有名的讲一讲的好了哈。好，吴敦义了哈，可增加26万人就业机会了哈，将台湾。会拥有什么什么万里平原都搞不清楚啊！刘益儒啊，黄金十年啊，重回释小龙啊，啊，够趣味的哦，来《中国时报》啦，未来5年我们就是释小龙之首啦，哦，5年，未来五年啊，你们贵系你啊，所得3万美元，4年内有希望啦，系你一个搞共3万美元啦，呸啦！我问你啦，薪资回到10几年前啦，不是10年前，10几年前啦。我跟你讲，应该是没有记错的话，应该是民国87年啦，87年、88年啦。那当中，台国民生活所得哇，13000美金，13000美金哦、喔，当然民国87年了、喔，居然民国100几年啦，哦，15年有啊，国民所得哇，2万美金，真正的，咱即卖国民所得是2万美金，啊，那也对，13000美金变2万美金，加7000块美金呢，嗯啊，少年人的薪水哪无加啊啦，嘿对啊，
年轻人的薪水没有增加，为什么国民所得增加7000元？财团所得啊，平均给全台湾人啊，你听懂意思吗？所以7000块是在财团顶头了，官商勾结如此严重啊！就算真的3万美金呢、啊，我跟你讲啊，那钱都在财团手上啊，官商勾结。啊，一般老百姓哦，做牛做马啊，做奴隶啊，就这哈、哦，民进党哎，有空没空啊，就去抱一下中共的大腿。丁干米算输总统吗？就讲哦啊，我们就是哈、哦、要走什么啊亲中路线呐、啊，要修正一下了。就拿吉他在敲锤针了，跟中共高官。高官啊，高干啊，应该是在上海吧，吃香喝辣的，各娱乐节目，这周刊都有报道啊。谢长廷啊，回家，回老家，回中国大陆啊，认祖归宗啊，乱来耶。谢长廷本土台湾人呢，认祖归宗。钓鱼台。不用乱七八糟。这谁？习近平啊，连战啊，新宇啊，那谁？那谁？江炳坤啊？这谁？这谁？这谁？邓能去就好啊！你若再想邓去就好啊！真的。那在台湾不知道干什么，当然做牛做马，还是你干用三碗水啊？是啊，12根柱子鸡啊，有一根是中华民国的。我讲台湾人真的不是中国人，把这些东西研究清楚，你就知道台湾人不是中国人了。啊，这种卡已经不叫。比较不属于我的这个演讲议题啦。你哪样组啊？台民政府之前的哈，都可以去调来看看哈。我们每个讲师哈，都大概有一个固定的主题，但是呢，内容都不太一样啊。像这个是我以前的比较老旧的内容啊，我说我基本上看不懂啊。好，啊，你改单研究。嘿，咱今天所讲的台语啊，不是台湾话啦，是这个郑成功啊。带过来的，真正的台湾话是啥物？高沙族啊，平埔族啊，这是台湾话啊、哦。好，来问一下是非题、哦、日本跟满清国哈，甲午战争签订《马关条约》，清国皇帝将台湾全岛还有澎湖岛屿永久割让给日本天皇，对错？对，有没有问题？哦，这对啊，这是中华民国教的。错了，来找找看，错在哪里？你要如果你是认为是对的，你又掉入了中国人设计的陷阱。来，错在哪里？答对了，没有全岛了。满清国统治台湾212年，从来没有统治过全台湾啊。他只有6个汉人屯垦区啊，南到屏东啊，北到宜兰而已啊，东部中央山脉啊，他都没有管到，因为都高沙族在管的，满清国人怎么敢进去啊？进去就咔嚓，进去就咔嚓。所以他什么时候拥有全台湾主权？没有嘛。所以满清国一直到甲午战争签订《马关条约》，台湾都是他的殖民地嘛。殖民地割掉之后就是别人家的了啦，殖民地割掉之后是权利跟义务他都割完了啦，所以从这个时候开始，台湾跟中国，马来西亚跟中国，台湾跟满清国从此缠不到最不了。满清国跟中国，你觉得有一样吗？满清国是为长城外面进来的女真族呢，对中国汉族来讲，那是外族呢。中国汉人被外族统治呢，被外族侵占呢。这个女真族是在长城以北呢，
长城一百年宗主拐管台湾呢，不是你汉民族中国来管台湾呢，搞清楚好不好？你汉民族的中国，你什么时候拥有中台湾主权？乱七八糟。那满清国是外族，一个脑筋错了，中国人把他当成老祖宗在拜呢。哎，清朝，中国一个朝代叫清朝，笑哎，对吧？就这里而已。那从哪来都没有统顾过全台湾。哎，好，来看一点，来看一点。郑成功，郑成功是民族英雄，他过哈，关乎台湾。会多那关乎台湾，关乎台南啊，错啦，什么关乎台南、不是关乎台南，请问什么叫关乎？曾经失去又要回来。郑成功什么时候曾经失去台南？没有嘛，郑成功是占领台南啊，不啊，什么关乎台南，弄乱搞，你看，这些那像西班牙啦、葡萄牙、西班牙、荷兰。所以满清国没有台湾主权，好、哦，来看一下哈，1955年跟1896年这个两个公文，1895年马关条约，1896年哎隔年日本人进来了，他说本岛台湾岛哦，底下这个宫庙寺院啊保存了一些公告了哈、哦，他说一些宫庙寺院保存啊，一共这是咱台湾人的信仰啊，好、哦，我们要把它保存啊，不要给人家损毁，好、哦。还能保存的好好的，你看日本来说要把宫庙保存好好的，所以我们现在都可以看到什么？哦，这乾隆，哦这雍正，哦这光绪年间盖的庙，有无？全台湾多少满清国盖的庙？因为日本人没有给你敲掉。来，1955年，民国44年，来，关于神社牌坊、鸟居、受限灯柱。等日本人的遗物对我文化民族有深远影响啊，统统拆掉，有碍观瞻。所以你在外面啊，看不到几栋啊，日本时代的建筑，这两个民族差那么多呢，人家保存你的文化信仰啊，这是要把你讲掉，叫你整个根啊，统统忘掉，连你老祖宗是谁最好都不知道，如果要知道就告诉你，就中国人，哎呀。中国两百，郑成功来23年，满清212，中华民国来70年，到底超过300年，来台湾是吞大年年，起庙啦，啊，伫个中国大陆啊，过了无好势呀，去用通气啦、流亡的，拢走来台湾啦，咱真正吼资源回收的，咱咧做资源回收的，中国不爱提拢走来咱遮呢。300年给台湾什么好的建设？那看看日本人50年，把台湾建设成一流国家。还有什么？办世界博览会，笑的课唔莫困，笑的课有很多日本时代纪录片，台湾岛纪录片，看了啊，那进步够再快呢。哎，消灭的文化。真的啊，这个可能只是齁当时企划啦，后来就没有实施啦。我来看有没有实施齁，来。新店去过齁，碧潭吊桥齁，来。这。齁、哦。昭和12年叫陆路吊，被民国25年。民国25年中华民国来了一样。民国25年。碧潭啦，昭和12年。来陆吊。啊，你看，民国25年，这是我们中华民国当时捐钱盖的，哼，混泥啊，哎、欸，来，这下面，东西横贯公路啊，哎、欸，这下面，去看看，去看我行嘞，这边弄我行嘞，哎、欸，这日本军服呢，东西部、中部横贯公路，是中华民国农民开凿出来的，那、啊、不，这下面，这贵啊。相片会假吗？我跟你讲，陈水扁当总统的时候，国中教科书台湾历史有写到
中部横贯公路是日本开凿的，真正写在课本。马英九当总统删掉，不准写，听懂吗？啊，这免这免去啦，这网络上 Google 都有啊。因为民政府的一挂这物件哈，个别拢我们都把它丢到这个什么网络上去。你 Google 去 Yahoo， 好、哦，东西横贯公路图片它砌落去，啪一堆，很多都是我们台民政府丢上去的，啊、哦，哇，这不是，你看。你看，什么的老农民开凿的，挂丢啊买啦，可能变较大条，有可能啦吼，哎，啊是讲有诶脚已经破损啦吼，啊看那薄薄诶，来，这上面呢，玉山啦，你即摆玉山吼，看到这啦，啊这进境是啥物？于右任，啊于右任进境是这啦，讲讲掉，大家拢无好你知影。你最好哈、哦、忘记你祖宗是谁，你最好、哦、你的历史哈、哦，台湾历史你都给忘光光，要背中国历史的恶、啊。红叶扫棒队啊，哦，台湾扫棒的摇篮哦，有啊哈哈、哦，起源哈、哦，哦，发源地啊，不是什么，这家拢是打假的哟。那谁呢嘛？在戒严时代，谁知道有家农？唔知呀嘛。只知道有什么红叶扫棒队嘛？你看这可怜，你看赤脚轮胎木棒啊，这干赤脚，这干轮胎这样木棒。哎，可是我记得我妈妈说她光复的时候，台湾刚光复的时候都好可怜，大家都没有钱啊，都赤脚啊去上学啊，啊对啊，那中华民国来啊，你知道好可怜啊，我日本时代那好可怜。哎，最后。马英九合照啊，哈、哦，哎，最好用直升机把他载走，哎，跟马克思一样啊。来，今麦来看台湾社会，你啊，不要紧啦，不要紧啦，哎、啊，七七咪，反正吼、哦，什么人管拢共款啦。明仔载嘛是爱上班啦，吼、哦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嘛是爱去做事啦，政府袂当饲啊啦。讲这话的人，讲这句话的人只对了一半。分享拢共款，其实唔对。选唔对人，结果无共款。你若选对人，至少社会福利会好一点，至少贪官污吏会少一点。今天就是你不想推翻这个烂政府，所以社会福利啊，拢无你的份。贪官污吏啊，就是干在外口外跳跳。你看这，这搞盖人做资源回收，听讲有一个慈济啊，要来干做资源回收。实际你足欠钱的呀、啊，我唔知呀。人口老化世界第一，你看，啊，住几种厝啊？现在寒流啦，光光死啊！老人家照顾老人家，啊，无阿多啊，啊，少年拢走啊，到都市去啊，到都市去嘛无啊，一个月嘛是一两万块啊，房租、水电、生活费，不然要无搞嘞。你看这年轻人啊，一毕业啊就负债啊。台北农民，农民，你看棺材啊，苹果日报啊，这是什么？中国学生加入健保啊，当然台湾人说健保要涨了，因为快垮了。请问中华民国政府要照顾谁？叫这些人有纳税金哦，因爸爸妈妈有在纳税金嘛？啊对，新新闻给钱给工作给居留证，听讲啊，人家中国来啊，学杂费啊，生活费啊，男男他们算算一个月补助超三万块啊，哎一个月三万块呢？啊，拄只这少年一个月刚赚三万块，我真唔信嘞。那个负债呢，助学贷款啊，啊钱走喺度去死啊，啊你蛮你恶去啊。来插播一下，四万换一块，捌听过哦？来，日本时代吼，台湾银行券啊，台湾人用台湾银行券啊，一块，当时的日币一块钱。
1946年，民国35年啊，蒋介石来了，他银行券哈、变成台币，就是旧台币啊，1块钱换旧台币1块钱，也就是说旧台币等于日币1块钱，对不对？好来，3年之后，旧台币不能用了，换新台币4万，换1块钱，旧台币拿4万，给你新台币1万。那时候跟美金的比例，新台币5块钱可以换美金1块钱。那时候的新台币，好5比1，那就说那时候的旧台币啊，是不是用20万才可以换1块钱美金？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意思？4万啊，4万的5倍，20万，听懂？爱当初的日币360，美金1块换日币360。旧台币要20万啊，可是当时旧台币跟日币是1比1呢，1比1变成20万比360，来死了。那那旧台币啊，本来跟日币啊1比1啊，1比1变成20万比360。1970年，新台币啊5块不能换美金了，变40块。台湾人的资产，就安尼。这个中华民国的政绩，4444，哎呀，4000块而已啊，哎，不是哦，举个例子哦，本来你可以买4400多栋的房子，4400多栋，现在只能买1栋，还有差这个，你本来可以买车子4400辆，哇，4400辆，现在只能买1辆而已。四万块就靠，啊，这个是世界伟人、民族的英雄、民族的救星蒋介石的杰作。你悲愤，你不甘心，出去哦，让我偷不回，因为中华民国不是台湾人的国家，你乱蒙你啦，不给你啦。啊，那官员哈，卖官员，中华民国官员哈，在立法院哈，都一副正经嘛。哦，有我们有，我们已经开始在行动了，我们已经电话紧急联系了，我马上就做处理了。下去之后，我的惨啊！他凭什么跟人家接洽、啊？国跟国之间要接洽、啊，你凭什么去接洽、啊？可是最后有没有摆平？我不知道。但是我相信台湾人都啊算了，时间过啊就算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不变啦，啊，无在了养特啊。好啦，你讲这些政府人叫无能就算了啦，无能哎、欸，又爱钱呐、啊。来看这哈、哦，军工价哈、哦、有跟劳工啊有什么不一样？来，我你听哈、哦，来劳工在座大部分弄劳工，你们家大部分都劳工，来，工作45年，结果他说你只能领15年的年资。领243万，当军人呢、欸？那些老话的，43岁退休，可以领37年的年资，2200万。43岁退休，43岁要活跳跳那退休，今年你们要读军校的，拢人来讲43岁退休啊。我前几天遇到的学生啊，你今晚读军校1年级啊，我跟他说。哎，听讲你43岁退休吼，他跟我说：“嘿，老师你哪知呀？你看，来，公务人员领25年年资1600多万，当老师的领27年2000多万。你看，人这拢差2000万，哎，做劳工2400万。所以恁家吼爱十个人讨谈呐，人一个人都够，恁家爱做10个。所以你看。”军工教多好啊！所以就鼓励你去考军工教。啊，其军工教大部分都是老，那流亡难民或者他后代。哎，等一下哦，拿一张给你看。阿姐，这下面啊，哦，这礼物呢，这些加菜金呢，这退伍会啊，新政院退伍会农民之家。
咱偌认真照顾因中国人，你怎么看无？哦，啊，这黄世明怎吼？哦，叫拼过啊，啊，加领700万啊，拖就好啊，拖久就伊个啊，月退俸17，月退俸呢，一个月领济呢，哎呀，卖死个，哦。听说啦，军工匠，如果你是领月退俸，你不要一次领完，你大概领六七年，你就等于一次领完了，接下来多活一年，多领一年的钱。我隔壁隔壁多少一个老外的退休老师，我隔在隔壁的时候已经退休了，现在已经大概15年了，吼吼，你知领多少钱去？啊，这吼官商勾结，你如果是本土台湾人也没关系，你只要跟中华民国搞在一起，他一样会好好照顾你。嗯，所以咱改无感觉诶。啊，这个吼，这个叫奴才啦。啊，在座诶吼，跟我叫奴隶啦，奴隶跟奴才无感觉吼，奴才奴隶吼安尼嘿。哎，呀，只要中华民国吼，国民党吼执政吼，都是追加预算啦，对不对？工期延后了，哎呀，官商勾结嘛，啊，只要盖印章，他就要跟你要钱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们现在加上什么立法委员，什么的民代、乡代，什么县议员，你一个工程100万啊，超做30万尔啦，你做啊50万啊，剩的嘞，那也分掉去啊，所以咱路吼，工程品质那也无好。啊，马英九在选总统的时候，大概聊什么呢？党产归零了，党产归零了。一个人啊，你看，当了总统之后变3倍，真正是啊不输鬼啊，骗选票呢。然后他那些老欧啊，好你看，退休之后你看又转任其他分公司啊，继续领钱啊，你看。那这些做什么头路，我就啥拢无。这底下是在忙啥？谁啊领遐尼侪钱？这种钱，所以郝柏村敢袂好个，我真不信。那我们当军人的都很伟大，我们都保护台湾人，那会多啊嘞！你当时要保护台湾人，我怎么知道？有啊，那个823炮战啊，823炮战是打金门马祖，金门马祖又不是台湾的领土，而是恁中国来的，恁中国领土，恁中国在内战，当场鬼也弄来骗你，吼、哦！啊，这马英九讲啊，就不爱讲啊。最后讲，他从来都没讲，嘿，选票拿到，说他从来都没讲当成归零。好，就先听来看这個，不要说你不知道哈，以前的军工教是按照中国省级比例分配，中国省级哦，按全中国拢在考起，不是啊，跟着蒋介石过来的那些中国人啊，跟着蒋介石那些中国人跟他后代啊，如果你们的省级是江苏省，好。那这次公务人员你们可以录取44个，啊，如果你们的省级是啊浙江省啊，可以录取22个，啊，台湾的他怎样录取8个，啊，你会多一个高普考，你偌济本土他人你可以知道吗？我咧插插驴，恁代代志，你就是录取8个，啊，吹咧，吼，吹拢那老外，老外无去啊，所以我咧548人，老外无了540人，剩下8个给台湾人，啊，是边啊科？你是哪科？请问你本土台湾人，当时如果可以进入军工教的，你是真的是高手中的高手啊！啊，如果假设啊，那个江苏省哈、哦，省级江苏省这一次只来40个人嘞，啊，通通录取啊，对不对？哎呀、啊，对吧？啊，他只有对一题，哎，录取啊！所以说他有在照顾台湾人哦，卖公啊了。家己就自顾不暇啊！啊，看这吼，2014年吼，哎，这都演省政府，省政府什么？中心新村啊，哎，啊不是倒去啊，哪有倒掉啊？动省啊！来，立法院预算中心，台湾省政府今年税出1亿6000万，人事费占1亿1000万，每个人年薪平均120万，啊，一个月领10万，哎，不少员工超过60岁，对吧？还就是就。
就这时代啊，这时代录取的啊。啊，我动神了，伊无工课做啊，一个月可以使领10万啊，安尼啊，安怎子？啊，你会受气未？啊，所以到遐恁即摆少年人出去拢找无头路，找唔，啊，你不带头路，趁唔正钱，哪倒？啊，拢贡献伫遮，所以咱是奴隶啊。看一下选举，还要选举啊。个人补助、政党补助有没有看过？这是2008年，好吧？2012年啊，2012年来，马英九哈，马英九来，马英九哈，他689万票，蔡英文609万票，来来来，马英九个人就补助了2亿600万，蔡英文1亿8千万，因为一个人可以补助30元，你改查。这真正呀、啊，报纸嘛在看啊，一届选举报纸嘛看啊。政党嘞，一票补助50元，这是一年哦，一年50元哦。啊，那当总统当4年，对啊，补助200元，然后再加30元，230元。所以我们去盖印章，政党就包含候选人就领了230元。哎，230元为哪来？啊，咱台的税金。对啊。所以越算吼，台湾人越省啦。去年什么9合1、7合1，你摕几张选票？差5张啦，230元乘以5啦，1000多块钱啦。那全台湾多少人去选啊？越算越省，没个算哦。啊，算啊，他们再替咱发。争取福利啊，无效啊！你看这样，台湾人嘛是足爱国的，嘛是足爱台湾的。你看，搞独立建国啊，重返联合国啊，搞那么多年啊，从蒋经国开始解严死掉之后，奋斗这么久了，没用。这机要不要看过啊？那些中正庙，你台中火车站嘛，定插这种机啊，无效的。台湾会独立，早就独立了。中华民国不想独立吗？伊都无在独立耶。阿扁呐、啊，啊、不然的是哈、啊，这个名字不对的啊，不然吼改个名字好了啦，别用中华民国了啦，用台湾国了啊，这个宪法可能有问题啊，不然重新修订一下。要走错门路，点就搬进去啊，这啦，美国台湾政府啊，这为咱家造出去的，咱家想想来讲。他还创造一个组织、啊、叫美国台湾政府、啊、现在都没好了，要搞台湾独立自治建国、啊、我跟你讲、啊、台湾不能独立的，我在画自治建国独立、啊、你要找不到他到哪去。来看一下大人物怎么讲，现在来说、哦、世界上有头有脸的人怎么讲台湾地位。李登辉来杜鲁门，哇，时间有限哦，我就不念了。蔡英文，这大家都知道。刘洋政府，来，2004年，美国众议院台湾问题听证会，不支持台湾独立。美军占领呢，台湾独立，你们好了。来，潘基文，台湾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，有不？台湾独立意味战争，台湾跟 ROC 都不是国家，美国要重返联合国，那重返亚洲。来，美国司法部国土安全局，台湾不是中华民国的，台湾目前只是美国认同的中华民国，美国认同这个东西在台湾占领统治。那你讲话这么白啊？啊，但不是他们这种讲啊，你外口人嘛安尼讲啊，现在台湾人听不下去。来，而且都没有年代，没有很久哈。2007年，韦德宁，联合国要国家身份呐、啊。台湾现在吵要进联合国，吵10几年都没进去，而且资格不符合，什么要进去？嗯，中华民国不是国吗？那翘起啊，什么要进去？台湾人不懂啊。哦，希拉蕊，那当中在查南海，哦，有没有？然后。
习大伟就说哈，你中国哈要遵守国际协议，哦啊诉诸国际法庭。这个中国外交部长杨洁篪警告美国，不可以把南海国问题国际化，更不可以国际化，这奇怪。哎、欸，你南海来中国的，你要大声话就好啊，你要上法院啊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不能国际化？那南海不是你们中国的吗？如果是，为什么不能国际化？哦，博瑞光，没听过，真没听过。好、哦、，ROC 不得暗示。要一日干，你中华民国一天干，然后来恐吓台湾，嘿，台湾加入国际组织，最后决定不在中国呢。来看巴威尔，中华民国不是国家，台湾不是国家，台湾不享有国家主权，理解？台湾是美国境外的国内，台湾国际法是美国国内法，台湾关系法，请你上网去搜寻，写得一清二楚。台湾关系法透露了中华民国的真正身份地位。那台湾人其实不应该拿绿色护照，我们应该拿这个金黄色护照。哎呦，怎么第四种颜色？这下面旅行证件，被占领地区的人民要用金黄色旅行证件，由美国军事政府好合法的。就在西亚，而且在琉球呢，琉球列岛美国民政府哟，那什么台湾列岛美国民政府，所以咱台湾人呢，台湾人如何恢复到正常国际地位，就看这琉球嘛，琉球嘛 ，Okinawa 他们怎么回去的嘛，跟着他们走的地方，哦，琉球华人模式。是台湾人呢，要恢复真正的身份地位，要走这一条路了。当然，首先要找美国，哦，不是一天到晚去总统府不好了，哎、欸，一天到晚跟中共呛声，我们台湾人不鸟你啊，怎么样啊，还不好了，我们台湾搞独立也不好了，哎、欸，哦，台湾的国际地位，来，请你好好研究一下《马关条约》《明治宪法》《旧金山合约》《日华台北条约》《台湾关系法》，那这个哈、哦，这个也可以看。开罗宣言，不过开罗宣言你不要听那个教科书讲的啊，那历史课本开罗宣言说要把台湾归还给中国，你上网好好看一看开罗宣言，一字一字看完，你就发现开罗宣言台湾怎么还你中国？开罗宣言已经告诉你，台湾不能归还给中国，台湾无法归还给中国，可是中华民国却说可以。医馆同样都开罗宣言，为什么我们说不可以？他说可以，好好回去研究哦。真的时间有限哦。美国宪法第六条，嘿，美国宪法跟依宪法所制定的美国联邦合众国法律，以及美国联邦合众国已经缔结或将要缔结的一些条约，通通是全国最高法律。所以《旧金山合约》也是美国最高法律位阶，等同美国宪法，所以毋庸置疑。所以台湾民政府今天敢控告美国，就是因为旧金山和平条约是你美国等同你的美国宪法，你美国政府有必要认真实施。台湾人的未来是靠这一条路走。好，怎么样？国家劲爆哎！蒋经国怎么说台湾？蒋介石怎么说台湾？流亡政府的高官怎么说？1949年，民国。38年，34年已经光复台湾了。这蒋经国先生全集第一册46页，蒋经国日记这样写 哦，他对他 老爸说哦，英美恐我不能固守台湾，使得太平洋海岛防线会发生缺口，即摩由我交还美国管理。好吧，好吧，你不是说台湾光复了吗？现在交还美国管理，你果然是代管的嘛？那我们这边来修等于，过来。6月20号，隔两天，蒋经国又写了，父亲接获我驻东京代表团来电报告，盟军总部对台湾军事颇忧虑，盟军总部麦克阿塞，并有将我移交盟国或联合国暂管，好不好？我们就很忧虑啊。
啊，这样不是很好吗？那台湾就给美国管好啊。我跟你讲，有一个伟大的女性出马了，解救了蒋介石。谁？宋美龄，用她的身体，我只能讲身体啊。后来有一个美国的总统啊，后来也没多久就暴毙了哈，不知道有什么原因了哈。姓罗的哈，我们这样改查哈。来，蒋介石哈，来，二五哈，来，蒋介石哈当总统的时候哈，1949年3月辞职，好，民国38年嘛哈，因为当时台湾跟中国弄野嘛哈，啊，宣布辞职，辞职之后换谁当总统？李宗仁。结果12月份的时候，李宗仁就经过香港逃往美国，没有再来台湾了。所以请问一下啦，那中华民国有没有来台湾？没有，第二答对了。现任总统没有来台湾，那怎么中华民国来台湾？所以中华民国在台湾是个流亡政府，其实蛮丢那样。中华民国在台湾是个流亡政府是错的，他根本就没有来台湾，怎么叫台湾？怎么叫流亡到台湾？中华民国真正第一次亡国，李宗仁到美国正式亡国，所以南京啊，中国南京那一根柱子啊。是正确的，第一次断气呀，哦，啊，可能台湾人个人工呼吸呀，哦哦哦，我讲民国68年，好，哦，来，蒋介石来，1950年复行逝世，正式恢复可以执行日本台湾的占领啊，哦，盟军蒋元帅，所以拢穿军服啊，你欺骗台湾人啊，其实是军事总督啊。中华民国真的翘起来，现任总统都不来，那我讲他流亡到台湾，实在是吼 ，Chinese Taiwan 吼，太便宜他了啦，真正的。1949年也有号陈诚来，陈诚听过吼，陈履安因爸，陈履安在招一道去来，在台北就职吼，陈诚当总统后，使台湾成为一个复兴中华民族的堡垒，来担负复兴中华民族使命。1月5号、1月13号，哎，蒋介石马上打电话给陈诚，台湾在对日合约未成之前，不过是我国一个托管地带。好，好，好，您家的蒋介石讲托管地带，凭什么关乎台湾？凭什么关乎台湾？凭什么关乎台湾？骗啊，骗啊，哎，骗了在座，骗了在座的爸爸妈妈，骗了在座的阿公阿嬷，骗了全台湾人了。3月13号，蒋介石在阳明山对文武百官演讲《父子的使命》。1950年，哈，来，我们的 ROC 到了去年就已经随着中国沦陷灭亡了，自己都讲了啊，自己都讲了啊。他呢，你还不相信啊？1950年5月28号，美国国务院啊，这打错字了哈，向菲律宾的基里诺总统询问，哎，要不要让这个蒋介石啊，跟他底下的官员啊，到菲律宾流亡？啊，你有关乎台湾无？啊，你有关乎台湾无？请问一下答案是什么？菲律宾说什么？你知道不？菲律宾说 yes 两天啊，安尼笑，两天是变流亡啊？意思讲，你不要来，你不可以来，哎，但是不能直接说 no， 好 yes today， 安尼，啊，两天是变流亡，你不爱来呀？啊，当然不可能去嘛，那讲两天怎么去啊？哈，来228时间哈，来，1947年228发生的时候，美国报纸说哈，600万的岛民绝大多数是中国人，啊，他们欢迎和中国合并呢，啊，哦，安尼啊，要死我嘞，当时啊，我们都是中国人，就有一个叫什么，你搞懂的款，哎呦，我们呢，黄朝勤啊，哦，样讲诶，讲我们都是中国人，来。结果呀，美国外交部纠正，台湾人是中国人，这句话是中国人说的。绝大多数的台湾人是原住民，从明朝就是郑成功那么呢以来啊，极少或不被中国统治，根本就很少被他们统治过。台湾人老是用点热脸贴中国人冷屁股，是在冲啥？时间快到了哈，我开始要跳了哈。这种人都说过哈，美国决定哈，这种军服哈，台北合约委员看见哈，啊，最后这个讲完就不讲了，95章了。
来，叶公超在立法院解释哈，旧金山合约并没有规定把这些岛屿归还给中国，有无？你叶公超改讲的。那么立委就问了、啊，那台湾澎湖是什么地位？那这两个地方由我们控制的，但是微妙国际形势不属于我们啊，日本没有权利啊，哦，对吧？啊，今天时间有限了、啊、哈，那台湾的地位大家就到这里哈，好，谢谢。